寒冷的天气加上连日下雨，致使菜价涨不停。根据业者表示，元宵节之前高山的高丽菜一件价格是250元，最近却涨到1500元，涨幅高达6倍，非常惊人。我去买菜吼，一担的高丽菜，一担高山的高丽菜是250块一件，一担。今仔日我去高菜市场了问，甲你开偌济，1500块。你有买？安尼哦。对，因为山顶路酸啊，生袂出来，啊，搁就是你若要爱高山，你就是遐贵。为此，宜兰市公所特别结合南北馆市场店家，邀请市场达人一同推出雨天应急美味酱菜料理，运用酱菜来搭配冰箱现有的食材，制作出画面中所看到的美味可口料理。较早会使讲，咸多来讲是无遮侪种，会使讲，世事的变化，大家少年的脑筋真大。一种就要变成2种，2种变4种，就变就对了。古早会使讲是，所有的就是腌子影、豆子、菜脯、菜瓜，所有这几种，无遮侪种就对了。所以变化真大。面对常常因为天气因素而飙涨的菜价，家庭主妇常常很困扰。那我想，桌上这些酱菜，大家放在家里，无论是有时候来不及买菜，或者是面对价格比较高的时候的菜价，不知道怎么办的时候，把酱菜拿出来用，这非常的棒。而且结合在地，有我们圆山2湖的凤梨做的豆腐乳，还有我们的高山泡菜，跟一些这个青菜所做的酱菜，放在家里真的很好用。市长江忠渊表示，宜兰多雨，往往一下雨就超过1整个礼拜。如果又遇上全台下大雨的情形，更容易造成菜价高涨。这个时候购买好收、好存放的酱菜，就是最好的选择。平常时咱有咧盛产期哈，特别讲这个菜类，也是讲这个其他的这款腌制品咱拢有做起来准备。所以这个时阵你也认为讲这个菜类的价钱较悬，咱就通用咱的这个腌制品这款这个原本的这个储备品来甲其他的这个菜色来这个搭配料理出来，同款是真好食啦包括有汤有菜，安尼来食用的时阵这个经济又实惠啦你市场咱遮嘛拢有提供，不管是咱的南北馆是讲咱的绿洲市场。市场买酱菜，抗涨好滋味，赞！宜兰新闻记者赖福兴采访报道。